而它目前的暴风半径呢，其实是跟上一报相比有略微缩小的情形。目前它的季季风暴风范围是250公里，实际风是80公里。不过以这样子的台风逐渐的往西北西的方向通过台湾的北方海域，我们目前呢发布的海上台风警报的区域包含了台湾的北部海面以及台湾东北部的海面，可以看到目前它的暴风圈都已经涵盖到这样子的区域，而未来它在比较往偏西北西的方向移动的过程当中，也会为台湾附近带来局部的强风以及豪雨，提醒海上航行作业船只一定要严加戒备。而我们在陆地上面也要多加注意，在今天晚间到明天的白天是它所带来风雨最明显的时期，海面的浪高也明显偏大，并且有长浪的情形，所以提醒大家在这个周末尽量避免前往海边活动。那我们来看到目前的降雨情形，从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台风外围的这个环流雨带是持续的在影响北台湾这一带，而中部以北这边随着台风逐渐的往西边靠近，在这样子降雨的情形也会逐渐增多。山区的部分是属于迎风面的区域，所以说在山区加上地形的作用影响之下，在今天晚间、明天白天这段期间的降雨会相当的显著。我们从目前的雨量观测上面可以看到，其实在嘉义以北到东北部的这一带，今天都有一些断断续续的雨势，其中比较大在彰化以北到新竹这边，整体的雨量上面累积来到了50到70毫米，宜兰这边的山区也有在50毫米左右。而我们从未来整体的降雨趋势上面可以看到，今天晚间到明天的白天这段期间，整个北部地区和中部的山区降雨都是比较明显的，尤其在北部山区这边的雨势累积起来会比较有部分的地方来到局部豪雨等级或是以上的降雨。那在中部这边的也会有一些断断续续的降雨，而中南部这边的雨势上面主要是随着台风逐渐的往西移动，台湾附近的风场转成西南风之后，降雨的时间上面会比较增多一些，所以可以看到从明天晚间一直到10号的清晨这段期间，中南部这边是有一些断断续续的下雨，尤其在南部地区近山区的地方也有一些局部大雨的情形。北部这边的降雨跟前期相比就有比较明显减缓的趋势，而到了周一白天，整体来说中南部是整天断续的有一些阵雨或是雷雨，其他各地则是可以转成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那我们目前呢，我们可以看到雨量预测的部分，在总雨量方面，我们从7号一直到10号这段期间的降雨，其实是以今天晚间到明天白天是最为的显著。那我们在各地整体的预估雨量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在整个山区部分，其实都有200以上的总雨量，在北部这个地方，尤其是台中以北的到新北这边的山区呢，雨势上面是比较明显的，有总雨量累积来到350毫米的情形。我们来细看北台湾这边，最大的总雨量的预估就是在苗栗以及新竹的山区，预估可以来到300到500毫米左右，而在桃园市还有在新北市这边的山区是在200到400毫米，宜兰山区也有200到300毫米，跟台北市的山区是一样的。那这样子的降雨呢，大致上在今天晚间到明天的一整天，就是整体降雨的累积的情形。那在中部的附近呢，也可以看到台中的山区累积雨量也是比较偏大的，可以来到200到400毫米。那在南投这边的山区，则是来到150到300毫米左右。而这我们可以看到，在未来持续大家要特别留意安全的问题哦，因为从今天晚上开始啊，这个台风的风雨是最剧烈的吗？时间交给华仙。这个白海豚这次虽然没有直扑台湾而来，可是它的暴风半径依旧是维持280公里，所以对于我们来说呢，它就在家门口。它的外围环流云系，今天一整天我们也看到了整个中部以北地区雨开始下，风也蛮大的。那么这一条路线呢，预估它会持续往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现在距离台湾大概还有400公里的海面上，不过往西移动的过程当中，预估就会在明天中午前后，这个白海豚几乎是会在台湾的正北方，也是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最靠近台湾的时候，距离台北市大概只有300公里，但是距离整个北海岸一带大概只剩下270公里，所以北海岸的风雨会是更加的明显。今天很明显，它的外围环流云系
气刮进来之后，今天很多地方都出现了强阵风，所以包含像是宜兰的头城、台北市的大屯山飙出了12级以上的强阵风，而台北市的文化大学这边也飙出了10级以上的强阵风。这样子的强阵风今天都还会再持续的出现，而且今天晚上到明天的白天就是风雨最明显的时间。现在这个时间点，哪些地方雨正在下呢？我们透过了雷达回波图，要带您进一步来关心现在的雨呢，一阵一阵的间歇性的阵雨持续带了进来。以今天目前的累积雨量来说，在中部地区相对会是比较大。不过今天如果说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你有出门，可能会觉得这雨也来得太瞬间了吧？但是好像下了大概半小时，雨又瞬间结束。确实，今天主要的雨呢，大概都是比较这种瞬间的短延时强降雨。因此今天呢，我们看的是不包含的时雨量，我们来看10分钟的降雨。今天的10分钟降雨呢，其实包含像是台中的雾峰出现了25毫米。我们通常每个小时超过40以上就算是大雨，结果它光是10分钟就下了25，在台中雾峰出现了短延时的这种比较强的雨势。而另外像是新北市的土城也下了10分钟有16毫米，台北市区10分钟也下了14毫米。这样子的瞬间降雨呢，是在双北市地区今天都是非常有感。现在晚间的8点10分，目前包含了宜兰一带，还有像是台中和平这样的雨还持续在下，所以今天一整天的累积雨量，还有包含现在警戒区域在哪里呢？台中和平的山区目前累积雨量大概是69毫米，一整天累积的雨目前看起来还不多，但是气象署也提醒了，真正的狂风暴雨还没有完全进来，所以现在已经提前发布了豪雨特报。现在像是新竹苗栗的山区都发布了大豪雨的警戒，另外像是基隆北海岸、新北市的山区、桃园山区跟这个台中的山区都是发布了豪雨警戒，其他像是中部以北地区也是发布了大雨警戒，所以未来它的影响时程到底会如何来变化这样的风雨呢？从今天晚上开始到明天的白天，就会是暴风圈通过我们北部近海最靠近的时间点，所以北部地区要注意会有风强雨骤，中部以北地区雨势相对也会比较明显，而这像是马祖的话，预估到了明天风雨也会比较强。到了明天晚上，一直到周一的清晨，暴风圈开始接近到了马祖一带。不过北部地区的雨虽然开始逐渐缓和下来，中部地区、南部的山区还是要注意会有间歇性的降雨。所以再次提醒大家，今天晚上深夜一路到了明天的中午前后，都会是风雨最明显的时间。时间交还给作恒。好，主要是因为白海豚台风整个雨势从下午开始来的又急又快，它几乎是贴着北台湾在走，所以呢，其实台湾有7个地区在明天中午之前风雨是达到停班课标准，不过还是要等到晚上8点各县市政府宣布为主哦。那么也因为如此的关系，包含整个鱼头的渔港，其实可以看到海水倒灌的情况，尤其基隆跟双北是首当其冲。特别提醒大家，今天晚上还在外出庆祝88节的观众朋友务必要注意安全，因为包含山区跟海边尽量不要前往。那么今天下午开始，因为风强雨骤，包含在新北巴黎正在辛苦的国军弟兄正在进行汉光演习，也遇到突然起来的风雨，他们当下也是风雨无阻，持续操演。国军汉光演习，辛苦的官兵们正在演练抢修云豹装甲车，没想到演练到一半，现场开始降下大雨。国军弟兄依然没有停下手上的动作，持续操演。8号下午2点左右，双北地区开始降下间歇性大雨，在新北巴黎汉光演习现场，国军的操演风雨无阻，但白海豚的雨势来得又急又快。尤其新北芦洲风雨明显，有民众一边撑伞一边牵着脚踏车，得保持平衡，在雨中艰难移动。而三重风势也不小，路边的道路反射镜被吹得摇摇晃晃，路上的车辆也都将速度放慢，避免发生意外。至于在板桥3民路上，大风灌进建筑中间，加大风势，路树被吹到歪腰。虽然风雨一阵一阵，但许多民众早上出门没有带雨具。镜头转到台北车站周边，民众即便有撑伞，同样被淋湿，在大雨中狂奔跑进捷运站。
还有原本周末都会出现许多人潮的捷运圆山站，受到雨势影响，只有少数民众在周边活动，走在轨道下方，希望可以尽量少淋点雨。但根据中央气象署指出，白海豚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间落在周六晚间至礼拜天清晨最为剧烈，时间越晚，雨势越大，民众千万不能掉以轻心。东森新闻生活中心综合报道。的确有现在的风雨预测已经上修到8个县市的部分地区，在明天之前是达到停班课标准。那么到底有没有机会放到台风假？整个台风的雨势又会怎么样影响呢？所以现在台风动态交给云涵。好的，叶涵，每当有台风来到台湾附近，就会有人问说，到底能不能放台风假呢？别忘了，这白海豚台风它这一回预估路径是掠过北部的海面，尽管没有朝台湾直扑而来，但是它的外围环流在今天下午，大家也感受到它的外围环流带来的强对流，还是造成双北地区出现了强降雨，甚至淡水还出现了龙卷风。目前它距离台湾大概400多公里远，随着今天入夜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那么它的影响，风雨带来的剧烈程度会越来越明显。主要可以看到它南侧这边发展起来反而越来越扎实了，带来的外顺对流，可能接下来对于双北地区、中部以北还有竹苗地区的观众朋友，在这个停班课的标准部分，气象署是预估部分地区的确是有达到停班课标准，但是会不会放，稍待一会晚间8点的时候，这些地方政府才会公告决定。我们大家看到是 NCDR 的风场雷达带你掌握此刻它的降雨分布，可以看到白海豚台风它的外围环流逐渐的扫进北台湾，在今天入夜开始感受上的雨会越来越明显，而且这回相当特别，就是白海豚台风跟它的名字一样，像海豚一样上下跳动，而这样子主要是百蟹运动造成的。那么刚刚也提醒过了，在今天入夜开始到明天清晨，尤其是这段时间降雨最剧烈，而气象署也持续发布了豪雨特报。针对了包括竹苗地区的山区可能会出现大豪雨情况，中部以北还有呢其他包括南投、宜兰地区也可能会有大雨发生。而这一回白海豚对台湾的影响，东西两样情。东半部受到背风沉降影响，今天宜兰东澳出现了38.8度的高温，台东的鹿野出现38.3度的高温。不过风的部分也依旧不能掉以轻心，阵风排行以目前观测到，你看到包括宜兰头城、新北的鼻头角，还有台北以及基隆、台中等等地方，都已经出现12级的强阵风了。而这样的风势到明天恐怕还会再增长，而且再加上其实这个台风影响从北部掠过海面速度又这么慢，所以风的部分依旧要特别当心。以浪高监测我们来看到，回顾过去这24小时，其实在洪嘉屿出现6.6公尺的浪高之外，花莲已经出现6公尺的浪高了。这个父亲节没事不要靠近海边比较好。不过观众可能更在意的是台风假到底放不放得到，我们就来看看有可能有台风假吗？台风假的标准其实是有的，但是呢，您看到因为这回暴风圈接触台湾本岛的几率比较低，而只有马祖地区不排除可能会够到它的暴风圈。而另外一个标准是风力部分，平均风力要7级以上，阵风达到10级以上，有哪些地方符合呢？把你整理出来了，包括像是新北市的滨海乡镇、桃园市的滨海乡镇、恒春半岛、连嘉、兰屿绿岛，目前预估最大可能出现10级以上的强阵风，这部分有达标。那雨量部分，在总累积雨量部分，目前看起来以气象署的最新公告，今天晚上8点开始到明天8点之前有达标这停班课的标准的，包括桃园市山区、新竹县山区、苗栗县以及台中市山区，但是能不能放得到这些山区部分地方，要由当地的地方县市政府来全权决定。也就是说，到底白海豚台风能不能让这部分地区放到假呢？恐怕要稍待一会儿，由地方政府来公布了。以上呢是这节气象最新，再把时间还给叶涵。